北京这次抓工作，尤其我们东城区是在认真贯彻这个市里的要求去做的，同时呢，我们也把它作为为群众办实事，然后除害灭病的一项重要措施去做的。都在先，护士那个，来来来，来。别说吃点粮食，但是他主要是吃虫，随后就60年代就。